其实好多时候我哋都会觉得好矛盾。我哋成日都讲做人最紧要有得拣，不过当你有得拣嘅时候咧，又觉得好难去选择。某程度嚟讲咧，选择就好似将自己嘅未来赌一铺咁。如果喺唔太清楚形势之下做一啲决定，呢一个决定可能会影响你几十年，甚至下半生。另外，当你个人越嚟越大嘅时候，你就会发觉其实时间比起金钱更加重要。你有冇发现你身边有好多人都系做紧一啲重复又好浪费时间嘅行为呢？到时咧，佢哋就会觉得时间咧成日都唔够用，咁就变成办事效率好低嘅。今集就想同大家研究一下点样去做抉择，同埋讨论一下边一啲行为咧系好浪费时间嘅。其实每一个人每日都会做好多的决定，如果每一次做决定都要很细心去计算的话，那就会浪费很多心机和时间。不过其实每一次去做选择都可以分为理性和感性的，又或者你可以叫做客观和主观。我试下举一个例子，如果我想买4粒 2A 电池，在我家楼下商场买就要15元，如果肯行15分钟去街市买就5元。我相信好多人都会选择行15分钟去街市买，咁就可以悭返10元啦。相对地，如果我今次买呢係一隻手錶，喺楼下商场买，价值要80000元。但係如果我肯行15分钟去另外一间铺头买，可以悭返10元。我相信我今次呢就会决定喺楼下商场买啦。咁样呢一个例子呢就可以说明好多人嘅决定呢唔係理性嘅。因为如果是理性的话，你应该行15分钟好像买电芯那去街尾那间买只手表，那就可以悭返10元。大多数的人呢都高估了自己的理性，这些呢就叫做认知的偏误。但是在我们日常生活之中呢都有很多不理性的抉择的，通常都会被情绪或者是冲动影响的。所以我想跟大家研究一下，当你要做决定的时候通常要注意些什么。第一个原则就是哪一种选择可以令到你将来有更多的选择呢？其实每一个选择都是有好有不好的，最先考虑的通常都是哪一个对我将来的自由度最有帮助，即是说今次的选择只是可以带来短期的利益，但是如果长期来讲可以自由选择其他的选项就机会少了。试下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如果我现在是30-40岁又没有小朋友，有一份很稳定的收入，而工作的前景呢都很有前途，这样我绝对不会选择现在离开去移民的，因为你现在的工作给到你的机会是多一点的。如果你现在离开选择移民，你会浪费了你40岁之前的所有的工作经验。千祈不要在愤怒的情绪下或者你感觉到有不公平那时候做决定。当人呢在愤怒之下或者是感觉到不公平，他的思考都会倾向玉石俱焚的。这样的情况底下通常都会做一些错误的决定。举个例子，当你揸车的时候就被人爬头，或者突然之间被隔离的车很不礼貌地切线入来，有些人就会很生气地加速追上去，甚至是好像想报复一样。这些行为就真的很危险的，一不小心还会搞到有交通意外。可能冷静翻之后咧，先至发现咧系冇咁嘅必要嘅。一旦发生咗呢一种情况咧，一定要训练好自己，响好嬲或者系感觉到唔公平嘅情况底下，暂时唔好做决定。预计最坏嘅情况会变成点，要做好准备。做抉择之前，试下问自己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可能件事咧唔系好似你预期咁，最坏会变成点呢？第二个问题咧就系，当呢个最坏嘅情况出现咗啦，你承受得住吗？例如，如果你决定咗要去一个新嘅地方生活，你觉得自己适唔适应到呢？正正因为咁，你可以之前做好一个周详嘅计划，同埋攞多啲资讯，最好有一个最坏打算嘅心理准备，同埋预留一啲后备嘅资金。当最坏嘅情况真係出现嗰阵时咧，咁你已经有晒心理准备，同埋有资源去调整啦。第四，要计算成本，尤其是系机会成本。其实计算成本呢唔系一定系钱嘅，好多时都要计埋时间啦、人情啦、机会啦种种。如果你揀呢一个抉择咧，系可以悭到啲钱嘅，
不过你就会得罪人，咁样可能为咗悭呢少少钱咧，个成本咧就系冇咗个朋友啦，或者系一个生意嘅合作伙伴。另外，如果考虑一啲重大嘅决定嘅时候咧，一定要计埋机会成本。所谓嘅机会成本，即系话如果你拣咗呢一个选项，你会唔见咗啲乜嘢嘅潜在价值呢？譬如如果你而家选择去创业，咁你可能会放弃咗一份好稳定嘅收入同埋有好好嘅福利嘅工作。创业开头可能嘅收入唔系好稳定，但系你可以学到做生意嘅经验，同人沟通嘅乐趣，或者你真系可以梦想成真呢？咁呢一个时候嘅机会成本呢，即系话你冇咗好稳定嘅收入咯。相反地，如果你选择呢一份稳定嘅工作而放弃咗创业呢，咁样机会成本呢就可能会错过咗更高嘅收入同埋自己自由发展嘅机会。第五，如果觉得仲係好难去抉择嘅，逼自己做一个小实验，唔好将自己困喺间房嗰度呢，不停咁样去諗呢，去做一啲判断。不如尝试下俾自己走出去做一个实验。如果你正计划緊去移居嘅，无论係边一个国家或者係城市，你可以利用假期呢，去呢一个城市住返一两个礼拜，亲身感受一下同埋了解一下当地嘅文化同埋生活习惯，体验一下当地嘅生活模式啦，天气习唔习惯啦，交通啦。做咗呢一个小实验之后，咁你就会有一个好初步嘅了解呢一个新地方嘅生活模式啱唔啱自己。第六，唔好盲从跟风，或者简单啲嚟讲呢，叫做羊群效应。其实羊群效应呢四个字嘅来源，喺2005年土耳其伊斯坦堡发生咗一件事，有一个牧羊人喺山上边放紧羊，而啲羊呢好悠闲咁样食紧草。牧羊人突然之间发现唔见咗一隻羊，原来嗰隻羊行咗去山崖边，突然之间佢就跳咗落悬崖，咁就死咗啦。其他啲羊见到佢咁样，跟住就一隻一隻咁样跟住佢跳埋落去。最后发现总共跳咗落去呢，有成1500隻羊死咗，只係有一隻羊跳崖，其他嘅羊呢都跟埋一齐跳。其实一般嘅普通人呢都或者有机会有相同嘅问题。一入咗群体之后呢，就会跟随咗群体嘅意志，容易俾人煽动，冇咗自我。正正呢就係因为咁，其实我哋两个嚟咗英国之后，从来呢都未加入过任何 Facebook 嘅群组，亦都极少去参与一啲围炉嘅活动。最后，我建议大家去做一个客观的数值计算表格。这个表格的作用就是希望将你抉择的因素变成数值化。表格的形式就是你先在左手边写上你希望移居的城市，跟住将所有影响生活的因素就写在上面这一栏，然后就用0-100作为一个比分的标准，之后就跟你个人的情况在每一栏比分数，跟住将每一个独立分数打环咁样加埋佢，喺右手边就会出现一个总分数啦。最后每一个国家都会出现一个总分数，咁呢一个分数呢都可以俾你作为一个参考嘅。其实喺日常生活之中呢，你都可以试下用呢一张表格去帮你去决策一啲嘢嘅。例如点样去揀边一类型嘅车先适合你，揀边一间学校，买边个牌子嘅电视，又或者係买边一款相机先啱你。其实你都可以试下用这个表格将你的想法变成数值化，或者可以给到一些客观的数据帮助你去做决定的。最近呢看了一些巴菲特的著作，他说呢时间比金钱呢他更在乎时间。他发现呢原来有很多人呢每日都做一些浪费时间的行为，搞到觉得时间呢成日都不够使的。最近呢睇咗一啲巴菲特嘅著作，佢话呢时间比金钱呢佢更在乎时间。佢发现呢原来有好多人呢每日都做緊一啲浪费时间嘅行为，搞到觉得啲时间呢成日都唔够使嘅，咁就导致办事效率好低。我试下列出有几点我认同嘅原因出嚟同大家研究下。第一点，千祈唔好为咗合群而合群，俗语呢即係话埋堆，意思即係话唔好浪费咗啲时间喺一啲无谓嘅社交圈度。通常是指那些没什么实质互动性的聚会，这些这样的聚会呢通常大家围在一起都在互相吹下水，实质呢对你的人生进程和你的成长一点帮助都没有。常见没有意义的社交情景呢通常都是逢场作兴的寒暄，即是说大家相识呢都不是很深，谈的内容呢都是很表面的。结束了聚会之后呢，大家呢就没有加深了解和不会再联络的。第二种情景呢就是应酬式的聚会，
通常是指那些酒局、商务聚餐，重点不是为了建立真诚的友谊，主要的目的最紧要就是维持表面上的关系。第三类就是基于人情压力下的聚会，正如之前我们提过，我们真的极少参加那些围炉取暖的聚会。通常一坐在一起，那个话题都是离不开香港现在变成怎样，或者是买些什么好吃，去哪间超市买东西会便宜点。其实我们应该认识一些可以大家互相扶持，可以增值和真的可以帮到你成长的朋友，最好认识那些和你有相同价值观的人。记住这一点，你是什么人通常都会群埋些什么人的。所以我现在慢慢觉得真正值得你交心的朋友一定会越来越少，但是千祈不要在乎失去了哪一个，而应该去珍惜的就是剩下哪一个。要学会退出那些不啱你的圈子，千祈不要无限地扩张自己的关系网，或者这些叫做过度社交。第二个浪费时间的习惯就是很多人都会三分钟热度。其实这一样嘢好坦白讲，我都有。原因呢，因为人呢好容易对一啲新事物产生兴趣同埋热情。通常做做下呢，当遇到困难呢，发现原来唔系咁简单呢，就放弃啦。搞到做每一件事呢都半途而废，唔单止浪费时间，嘥晒啲精神，最惨呢仲打击埋你嘅自信。要克服呢个三分钟热度呢，秘诀呢通常都系要养成一个习惯。方法呢亦都係好简单嘅啫，就係要降低呢一件事嘅强度同埋标准。举一个例子，好似你去做 gym 咁，唔想玩一阵就放弃。建议你一去到健身房之后先玩15至30分钟先。慢慢做到一啲成效同埋你都搵到乐趣啦，咁你就可以加长时间。咁样呢你就应该觉得会容易啲坚持落去。所以呢，我觉得呢，通常无论你做啲咩事都好，放弃嘅原因呢多数呢都唔係因为冇机会或者係冇方法。主要的原因呢通常呢都是我们没有坚持和缺乏毅力。第三样呢就是计划太耐。有计划是好的，不过不可以用很长的时间去做计划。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呢72小时的定律。即是说呢，当你决定要做一件事，如果在72小时内都没有去做的话，这样呢你想去做这件事的机会率呢就差不多是等于零。所以呢，我们呢是需要培养一个叫做执行力。要学会果断的行动，不要患上拖延症的病态。好了，去到第四了，千祈不要一心多用。不够专注，目标太多，经常换来换去，结果呢往往呢好像什么都做不到，最后搞到呢每一件事都做不妥。第五呢就是不要成日缅怀过去和经常抱怨。如果只是懂得不断地缅怀过去和抱怨以前没有做的事，搞到自己的眼光呢就没办法向前聚焦看。例如不要成日自责，为什么我以前不学好啲英文，又或者抱怨为什么我不在半年前在这个股票最低点的时候入货，为什么我10年前不开始投资这些指数型的基金。基本上呢，这些所有的问题呢都不是透过抱怨或者批评责备自己可以解决得到，我们是需要勇敢面对它，积极去行动思考，在过程中吸取经验和教训，这样才可以避免下一次又再次失败。最后一样呢，我都学紧的，就是怎样可以去活在当下。意思即是说，当你做紧那样东西的时候，你的脑呢就是要想着那样东西了。我相信香港人呢比较难做得到的。通常呢翻工下午去食晏的时间，个脑呢就諗住一阵间开会的嘢。其实食饭的时间呢就应该要专注返当时的美食。而开会的时间呢又要专注返开会。专注当下，唔好一心多用。例如你画紧画、做运动、跳舞或者做一啲写作，一定要俾自己完全沉浸喺入面。唔好去諗其他嘢，要享受活动嘅过程。尝试下唔好成日睇手机，唔好上网，唔睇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好多时都会系呢瞓緊觉嘅时间就諗緊听日返工嘅嘢，又驚听朝起唔到身返工，返到公司呢又挂住屋企嘅嘢。其实呢一种呢就系叫做过分焦虑，成日呢都系活喺一个担心嘅心态入面。呢一个亦都系浪费时间非常唔好嘅习惯嚟嘅。
今集就同大家讲住咁多先。如果鍾意我个 channel 嘅朋友，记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comment 啦。拜拜。